爱情就是两个人之间互相吸引，像磁场般有感应。虽然相处时间短暂，无法长久，但是一瞬即永恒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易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部浪漫又悲惨的爱情电影《秘密手稿》。有着60年历史的精神病院即将迎来拆迁，里面所有的病人、医生和护士都要转移到新的精神病院。一个名为罗山的病人在这里住了40多年，曾经无数次想要逃离的牢笼，现在却成了他最不想离开的地方。他的半辈子都在这里度过，这里承载了他对之前的所有回忆。一位名为格林的医生接到一个任务，要对精神病院的所有病人做评估，决定他们是否能够重返社会。还没到达精神病院之前，格林就对罗山这个病人产生了好奇。40多年前的报纸上刊登着一位母亲残忍杀害自己孩子的新闻，而这则新闻中的母亲就是罗山。他想要了解在罗山身上发生的故事，想要知道罗山怀着怎样的心情去伤害自己的孩子。他有一种感觉，罗山一定有不得已的苦衷。收到通知后，他马不停蹄地赶到精神病院，院长接待了他，将他带到了罗山的房间。此时的罗山正在观赏窗外的风景，知道有人来，他头也不回，自言自语，跟窗外的喜鹊打着招呼，问对方现在是伤心还是欢喜。得知格林到来是为了带他离开这里，在那一瞬间，他被拉回现实。他不想离开，就算这里以后会变成水疗和酒店，他也要继续住下去。说完这些话，便下了逐客令，转眼间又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。院长带着格林去了办公室，办公室里有整个医院的监控。他们看着罗山和往常一样，独自一人走到大厅，停顿一会儿后再继续往前走。院长说，罗山早已看透了这里的一切，但都是幻觉，并不是真正的世界。他生活在自己的炼狱里，找不到来时的路，也找不到出口。院长希望格林可以尽快给出评估结果，毕竟他们已经没有多少时间继续待在这里了。医院里的病人一个个被带走，转移到新的医院，只有罗山还在里面，迟迟不肯出来。格林正准备在评估书上签字，确认罗山的精神状况不正常，就听见外面传来大叫的声音。原来是罗山散步回来，发现这几个东西被搬走，立刻追上去阻止。但他的大部分东西已经被装上车，他拖着不太灵活的身体挡住了准备离开的货车，想要爬到车上将自己的东西拿下来。那里面有他最重要的东西，那就是他的日记本，里面记录着这几十年来发生的所有事情。格林出来查看，他像抓住救命稻草一般祈求格林帮他。下一秒，院长就赶了过来，直接给他打了镇定剂，让两个保安将他带回房间里。这番操作惊呆了格林，他开始对这个院长产生怀疑。院长却威胁他应该当作什么都没看见，做好自己分内的工作就赶紧回去。可他身为一个医生，不能这样做，他要对每一个病人负责。他无视院长的威胁，找到了日记本，将日记本拿给了罗山。他想要听罗山的背后发生的故事，为罗山做出新的正确的评估。罗山翻开了日记本，陷入回忆之中。他出生在斯莱格县，在那里度过了快乐的童年。当他的父亲因病去世后，母亲陷入悲痛之中。后来母亲失去了心智，像一个木偶，直到母亲也离开，他一夜之间长大了。成年后的他找了份喜欢的工作，日子也过得不错，直到战争的爆发打破了所有的平静。他丢掉了工作，逃到了爱尔兰，一个没有战争一片祥和的地方。他去投靠了唯一的亲人姨母。初到这个名为巴利比的小镇，他觉得自己仿佛进入了童话世界，一个远离战争的世外桃源。姨母在那里开了一家咖啡馆，不管是天主教徒还是新教徒都经常光临。姨妈有自己的待客方式，有的人可以坐在室内，有的人却只能待在外面，而唯一的辨别方式就是他们的长相。
她在姨妈的咖啡馆里做起了服务员，忙的时候待在咖啡馆里，闲下来的时候就独自出门散散步，在那里她过得很快乐。但本博尔山上空的战斗机还是时刻提醒着她，战争随时可能降临在这座小镇上。他交的第一个朋友是经营烟酒生意的麦克，两人只有一些很普通的交流，但他对麦克很有好感。麦克不久后要去参军，希望回来后还能看到他。他的样貌和气质都非常出众，因此也引起了很多男青年的注意，其中有整天无所事事骑着摩托车瞎晃的麦克，还包括教堂的年轻神父贡特。贡特因为无意中撞见他在海边游泳，对他一见倾心，还提醒他不要在这片海域游泳，这里看起来风平浪静，实则暗流涌动。他对眼前多管闲事的男人产生好奇，却在看到男人盯着他严厉的眼神后落荒而逃，而这让贡特对他更加感兴趣了。贡特开车追上了他，想要送他回去，他本想拒绝，奈何对方太过热情，最后还是妥协坐了上去。他很好奇贡特的工作，贡特却没有直接告诉他，只说自己的职责是倾听别人的烦恼。直到在小镇上发生混乱时，贡特突然出现，听到别人对贡特的称呼，才知道贡特原来是这里的神父，在镇上有一定的地位，也很有威严，很多人都怕贡特，看贡特的眼中也充满了恐惧。自从上次贡特见过他一面，就控制不住的想要接近他，后来面对他进行了猛烈的追求，这让他有些不知所措。他开始躲着贡特，尽量不再和贡特有交集，但有些时候他没办法拒绝，因为他也害怕贡特。有一次游完泳，坐着贡特的车回家被人撞见，这件事便传到了小镇上所有人的耳朵里。姨母告诉他，他的母亲年轻时被人称为圣女，是一种纯洁的象征，后来母亲遇到了父亲，没多久就怀了孕，从那之后母亲就成了所有人议论的对象。他理解了姨母话中的意思，即便贡特跟他打招呼，他也装作没看见，因为他不想也成为被议论的对象。一架飞机从他的头顶上飞过，旭儿继续往海的另一边飞走，他站在原地注视着飞机，直到飞机从他的视线里消失。咖啡馆里举行晚会，镇上的人都来参加，为了让贡特对自己死心，他故意当着所有人的面答应了杰克的邀请，和杰克跳了晚上的第一支舞。贡特看到后非常愤怒，碍于自己特殊的身份还是尽力克制，直到看到他和杰克亲昵的拥抱在一起，再也忍无可忍，上前将他们分开。他不想成为这个舞会上的焦点，穿上外套准备离开，却被微醺的杰克拦住了去路。这一幕被赶上来的贡特撞见，两人在门口当着所有人的面大打出手，一夜之间他成了红颜祸水，被镇上的所有人说闲话。姨母非常愤怒，当初收留他是看他可怜，现在就因为他连生意都没办法做下去。姨妈让他赶紧收拾东西，次日就将他送到了一个离小镇很远的地方，那里荒无人烟，只有一个简陋的小木屋，他将木屋打扫干净住了下来。没事做的他每天不是在屋里听广播，就是出门到处闲逛打发时间。某天一架战斗机在他的眼前坠毁，而战斗机的驾驶员正是麦克，他将挂在树上的麦克救了下来，并将麦克带回自己的木屋。在他的细心照料之下，麦克很快恢复。在这段时间里，两人产生了不一样的情愫，但广播上每天播报着战况紧急的新闻，让爱国心切的麦克急于回到部队效力。麦克发现了木屋里废弃的摩托车，准备将摩托车修好就骑着离开这里。贡特突然找了过来，看到他现在住所的环境很是心疼，建议他跟自己回去。贡特家里缺一个管家，想让他担任。他明白贡特的心意，本想拒绝，却害怕贡特做出过分的行动，便改变了说法，需要一些时间考虑一下。贡特离开后，他和麦克都松了口气。摩托被麦克一点点修好，他的心也感受到了熟悉的孤独感。
他知道麦克快要离开了。某天早上，他醒来没看到麦克，以为麦克已经不辞而别。他感觉自己的心被掏空了，直到出门后看到在修屋顶的麦克，才觉得自己又一次活了过来。这也让他意识到该做些什么了。在麦克离开的那一天，他开口挽留，早就心悦于他的麦克再也无法克制。两人在那一天真正的走到了一起，却被来询问答案的贡特撞个正着。他们无视贡特，将贡特赶走，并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情的严重性。麦克想在离开前想了却一桩心事，那就是给他一个名分。麦克跟他求了婚，没有仪式也没有戒指，他却很高兴地答应了下来。两人在牧师的见证下在教堂举行了婚礼仪式，虽然没有举办宴席，但他们依旧觉得幸福。他们在海边约会，希望在麦克走后也能拥有两人在一起的美好回忆。当他们满脸幸福地回到家里，一群人突然出现，他们将麦克当成逃兵，准备将麦克抓走。他让麦克赶紧逃走，以后再想办法回来。麦克骑着摩托逃走了，他便一直在木屋里等着麦克回来。最终他没有等来麦克，却等来了两个警察，将他带到了精神病院。原来这一切都是贡特的阴谋。贡特不但举报了麦克，还给他制造了假的病历，说他是精神病，并胁迫姨妈在证明上签字。他想要证明自己清白，将所有的一切都告诉了医生，可医生却说所有的事情都是他的幻想。他没有结过婚，更不认识一个叫麦克的人。他被关在病房，周围都是真正的精神病人，他的情绪逐渐崩溃，每天只盼着麦克赶紧回来救自己。他开始用绝食进行反抗，可在精神病院里这一招是不奏效的，那里的人有的是办法让他把饭吃下去。在里边他每天都遭受着精神和身体上的折磨，他真的害怕了，只能乖乖吃饭。每当飞机划过天空，他都在猜想上面的驾驶员是不是麦克。贡特来看他的时候，他已经折磨得没了生气。贡特劝他跟自己在一起，只有这样才能从这里出去。他却说出自己怀孕的消息，孩子是麦克的。贡特彻底死了心。按照规定，怀了孕的病人会被送到修女院，等在那里生下孩子之后才能回到原来的地方。而生下来的孩子如果健康，会被送到美国的家庭抚养，如果不健康，就会被留在修女院里做苦工。这还算是幸运的，因为有的孩子生下来就下落不明了。总之，孩子的母亲没权利抚养孩子，也必须要和孩子分开。他不想和孩子分开，想要亲自抚养孩子长大。于是他趁所有人不注意，挺着大肚子逃了出去。修女院的人发现他不见，立马报了警。他藏在树林里躲过了警察的追赶，最后逃到了海边，那些人还是追了上来。为了孩子，他决定赌一把。他不顾一切地冲进海里，拼命地往另一边的小岛上游去。爬到一处岩石下面时，肚子突然疼了起来。没过多久，孩子就出生了，是个男孩。这里不安全，他还要继续往前走。慌乱中拿起一块石头将脐带压断，这一幕正好被赶来的贡特和警察看到，所有人都认为他是在杀害自己的孩子，而他因为体力不支昏了过去。醒来后已经回到了精神病院里，护工告诉他他的孩子已经死了，而他成了所有人口中杀害自己孩子的罪人。他先是躺在床上放声大哭，而后像失去了灵魂一般木讷地重复着一句话，我的名字叫做罗山，我没有杀害自己的孩子。所有人都当作他是精神失常，没有人相信他说的话。他也因此又遭受了一次非人的折磨。恍惚中他看到了麦克，麦克温柔地抚摸他的脸颊，告诉他要带他回家。可等他反应过来，面前的人却变成了贡特。贡特告诉他一个噩耗，麦克已经死了。他一时间无法接受，继续欺骗自己，将眼前的人当作麦克，求对方带他回家。在被拒绝后又一次失控，发疯似的冲向贡特，要为麦克报仇，却被按在床上丝毫不能动弹。
贡特有一瞬间的惊慌，大概是没想到他被逼成了真正的疯子。他为了让自己在暗无天日的房间里撑下去，开始每天写日记，没有本子就将字写在圣经的空白处。没过多久，厚厚的圣经上被写得密密麻麻。他接受了麦克死亡的事实，但他不相信孩子已经不在人世。他要撑着一口气，为了孩子活下去。他的心里有一片空白之地，要等着孩子回来将它填满。他相信他的孩子总有一天回归到他身边。此刻看完他所有日记的护工玛丽已经泪流满面。玛丽照顾罗珊很多年，在别人嘴里听到过罗珊的故事，和日记本里的完全不一样。格林看了日记，又看了当年警察的证明，问玛丽相信哪一个版本。玛丽毫不犹豫地选择相信罗珊，毕竟她一直觉得这个女人跟其他的病人完全不一样。她看起来有些痴呆，心里却比任何人都通透。见有人与自己的意见一致，格林更加确定自己的猜想。或许是听到有人说相信自己，罗珊太过激动，从睡梦中清醒的她大哭起来，在玛丽的安慰下说自己梦见了儿子，儿子回到了她身边来接她回家。这句话让格林红了眼眶。他在日记看到罗珊对孩子的描写，让玛丽念出来：我住的房间没有日历和钟表，他们也不告诉我孩子出生的日期，我只记得孩子出生在水仙花凋谢之前，苹果花开得正好的时候。玛丽突然抬头问格林生日在哪天，其实格林也不清楚，因为他是被领养的。母亲说他5月1号出生，父亲却说是5月2号，直到他看到当年报纸上的新闻，罗珊在1942年5月1号产下一子，一个可怕的念头突然跑了出来。为了求证自己的猜想，他回到了已经去世的养父养母家里，在阁楼的房间里发现了一个盒子，看过里面的信，瞬间明白了一切。他连忙赶回医院，将信拿给罗珊看。罗珊这才知道，当初孩子被贡特送给了一个渔夫，而那个渔夫就是格林的养父。格林就是与他分别40多年的儿子，他终于等来了这一天。透过格林，他仿佛再一次看到了麦克，看到了他们结婚时的场景。他知道格林一定是麦克派来的，派来拯救他，接他回家。当罗珊和儿子漫步在海边时，往日与丈夫麦克共度的浪漫时光浮上心头。空中盘旋的飞机在小屋里互诉衷肠，相拥而舞。结婚时的喜悦，在海边的嬉戏，尽管40多年来身心饱受摧残和折磨，而内心里他从不曾忘记与麦克的爱，不曾放弃对儿子的等待。他是脆弱的，在教会和世俗面前无力回击，他也是坚强的，在漫长的折磨里靠着信念勇敢地活着。头发花白如他，爱情都不曾逝去，他的爱早已超越群山，在繁星之间仍然是最闪耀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一定要继续关注阿易，接下来还有更多精彩的故事等着你们。